那时候其实是我大学五年级的时候，去我们会有那个病房的见习，实习是可以动手做，见习是只能看，当路障站在那边这样子。那时候就去安宁病房，那 run 过一圈之后，老师就问说：“哎，你觉得这些病人他是你觉得他们痛苦吗？”我想说：“哎，这题讲废话吗？送分题，送分题。哎，当然痛苦啊。但是老师就说没有，你看看那一床阿伯，他的眼神，其实他并不痛苦。”我就问说：“老师为什么？”老师就说：“因为他知道他为何受苦。”OK， 有时候当人他在最后这段时间，他活得有目的、有意义的时候，身上那些苦痛其实都变得不那么重要。我那时候其实听不懂，直到后来我到现在都还听不懂，我到现在都还听不懂，直到他怎么知道他为什么会得癌症？直到后来，我们慢慢接触很多病人，跟很多这些那个是医学系的教授还是哲学系的？我其实我觉得谈到生死之间的时候，它最后是一种哲学，对，它最后是一种哲学。死亡并不是一个医学名词，它是一个哲学，一个社会名词。所以这部分还有很多体悟了。OK，那你觉得你的身份是往医生这个方向走先开始，还是往歌手这个方向走先开始？如果回溯以前的话，其实老实说，我喜欢唱歌，从小就喜欢。OK， 可我以前是只敢在厕所、在浴室洗澡的时候，那个淋浴歌手这样子，拿着那个莲蓬头唱歌这样。不过，真正到喜欢唱歌还是进入大学了。可是进入大学前，其实我也知道我以后一定会当医生，所以算进入大学前你就知道你一定会当医生。进入大学后啦，考到医学系嘛，吓我一跳，考到医学系。就是要做医生，我一辈子立志就是要当医生这样子。其实当医生这件事情也是到进到后面临床之后才比较有决心，就是说，我要走安宁，走医生这一块。那这么多科别，你怎么会选安宁这一科？因为你知道，我最近听人家讲的最好赚的是医美，而且又轻松，又轻松医美。然后我自己有一个朋友，我有两个朋友都是医生，一个是骨科，一个是内科，OK， 他骨科一刀开下来大概都两三个小时，然后他说，我就说，哇，就天没那个内科有没有病，你知道？我们一刀开下来有时候24个小时这样子，你怎么会选安宁呢？像之前有那个新闻说什么，医生平均年薪都破百万这样子哦，年收入8-9百万，对对，月薪破百万，我想说那是谁？是平行时空吗？不过就话说回来，就医生收入就有高有低，那我选择的这条路相对来说就不是那种最顶的收入里面最高的那一个群，然后不过安宁这个对我非常有吸引力，就像我刚刚说，其实事情就是发生在我在病房见习的那一刻，老师跟我讲出那句话，当下听不懂，像被雷打到这样子，什么意思？但我就觉得，那我要去探寻说这句话的真谛到底是什么？那生命意义在哪里？一路就走到现在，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来说，非常有，我觉得做这件事情很有意义啦，我的成就感来自于这件事。OK， 对。可是安宁的点数还是很少超少。不过我们。当然业务是复合的啦，我们会做一些别的业务，像我自己还有在看一些三高的慢病啊， okay. 我们在诊所里面还是有其他业务，多多少少。你讲三高的时候不要看着我好嗎，三高這樣子，我只有血脂比较高，okay, 最近有在控制了 ，OK 好不好？好，OK， 那我们这么说了，我说，你那时候是在台大医院，对，然后后来离开台大医院，那去哪里？我先后来就回到我的家乡。因为苗栗，桃园，就是因为毕竟我们在桃园这一区啦，当时的安宁缓和的一些照顾上，还是有一些比较不足。我问一下，安宁病房到底在干什么？安宁病房，其实我们一般大众啦，就是就没有遇到，但我们也不希望你遇到 ，OK 哈，就是大概就是陪他走完人生最后一段路，对，让他舒服的一点走，不要面对那么多痛苦，对。因为就在去年，我的补教，我补教，我们补教，补教老师要拜师父嘛，我师父在去年也走了，他最后他是拒绝安宁的，对，那当然我们在医院看他非常的痛苦，但他拒绝安宁，了解，对，他在人生的最后一段，他不想接受任何治疗，因为他发现的时候已经是三末四初还是第四期了，基本上就是了解，对，没救啊。然后他后来就是，他不但是消极治疗，他到时候是不接受任何治疗。了解。对他，我在他的病榻前，因为我是他唯一的入门弟子嘛，
然后他就跟我，就跟他聊天嘛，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觉得他这辈子也够了，嗯，也没有什么遗憾，好、哦，那父母也都走了，嗯、哦，也没什么好挂念的，好、哦，要我们不要哭这样子，嗯、嘿，这仿佛是那种广清法师的话，不来不去，不杀歹吉这样子，OK， 但是我们看的其实是还蛮难过的。嗯，那当然，在那一间医院，我有几个好朋友在那边嘛，所以我就打电话给一个非常大咖的医生。那当然，他最后就是贴吗啡贴。嗯，然后因为他那天坚持要出院，他说他纵使要死，也要死在自己的病床上。是，他不想在医院的病床上这样。那我请来的那就是我找来那一位医生，就是在那个院所里面非常，帕数非常高的哈，批字辈的医生这样子。他就跟我说，那我先帮他打半针吗啡。嗯。因为他等一下要坐高铁嘛，你看他办好出院什么时候，我再帮他补半针，让他坐高铁的时候不会这么痛，这样子。OK， 所以我们想了解一下最后那一段安宁病房到底是接受怎么样的治疗。其实刚刚老师已经把大底的那个概念都讲得很清楚。其实安宁病房我们就是在减轻病人的痛苦，痛苦包含身体、心灵跟灵性。所以刚刚听到老师的师父哈，师公，他其实。身体有痛苦，心理也有痛苦，他其实我觉得他最大的是灵性上，因为他对死亡跟最后这段人生，他应该怎么活，其实他处在一个比较混沌的状态，所以他宁愿就什么都不要了，他是想回家好好休息，这一类型的病人非常多，安宁病房就让你短暂，他不是不能出院，有些人觉得，哎、欸，我进去安宁病房，我就是要死在里面了，我一进去一定等死，完蛋，其实没有，我们进去里面是把你的身心灵调养好之后，欸、你有机会是可以出院回家，又好好的有生活品质、有尊严的过一段日子，然后面对死亡这样子、嗯。可是送到安宁病房不是都俗称八嘎杯啊？也不一定、欸、其实有些是只是有急性的问题，比如说他疼痛，痛的要死，处理不了，那就先住进来，我们先把吗啡调好 ，OK， 调贴片要多少剂量弄好，是可以出院 ，OK， 没错。欸、那安宁病房这健保有给付吧？有健保给付，所以应该不会很贵。不，病人端不会很贵的。对，我们也没有收到什么。OK， 对对对。欸、那我们这么讲哦，就是比如说一般来讲就是第一就患者嘛。嗯。那第二其实比患者更辛苦的，除了医护人员，大概就是患者的家属。没错。那其实像你在医院里面见惯生死。嗯。OK， 你像我们一辈子刚好到西老北嘛，啊，您大刚在看别人西老北嘛，对不对？何况上丑陋的是安尼嘛，所以你们在病房里面，你们看到的就是有没有给家属什么样的心理建设跟建议？有，其实因为你知道很多医生不太会讲话，真的，对，就是啊，这都不救啊，卖浪费时间的呢，系啊。有些医生更害怕，他害怕面对这件事情，所以他。就不敢看这一床病人，有三床嘛，住进三床，第一床就哎，北北你很好哦，可以出院咯，然后第二床跳过，第三床，中间就跳过，所以对家属来说就压力很大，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其实，在安宁病房里面，家属也得到很好的照顾，我们有专业的心理师、宗教师、哦、你是牧师还是法师都可以、跟你聊、聊天聊地聊生死、让你可以缓解这些照顾的紧张跟如何面对亲人要离开的压力。因为我就讲实话、就是我父亲往生的时候，那时候在反正也是个大型医疗院所、然后因为我父亲那时候是多发性骨髓肿瘤，就俗称血癌啦、据说 医学不是我的专业、反正医生讲大概就是血癌，然后我爸发现的时候已经第四期了，也就是但是医生那时候有跟我们讲，他说其实他手上第四期纵使到第四期末期了，大概都还有两年的生命，因为他说血癌跟一般你看到的癌症不一样，这样，但他最大问题就是他不能感冒，因为他的血、他的白血球是不健康的，对，他只要一发烧，大概就结束了这样子。那我父亲也撑了一年多，然后突然就发烧，那突然发烧，我们也都做好了心理准备，然后那时候就送到我说讲那个大型医疗院所，然后因为也没有加护病房，他就是放在急诊室。对，放在急诊室。然后我那时候在读大学，然后我就赶回来嘛，到医院去看他的时候，他已经全身浮肿，然后昏迷了，然后插管、，OK， 然后那个心电图有一搭没一搭那种感觉。那当然没，我们家族人算多，然后大家也都来了嘛，就是知道差不多了，八嘎杯啊这样子。
然后我姑丈就把我大哥二哥叫出去，就是恁爸可能这关没过啊，恁可能还传瓜米点啊，就是帮他准备后事。对 ，OK， 好，那我就在那边陪他，就我在那边陪他，大概差不多不到半个小时吧，我爸心脏就停了。那停了，我们当然很紧张嘛，就像我讲，我得到西老杯嘛，那我们赶快去找医生来。然后那个医生，当然我没有怪他的意思，但是那时候家属的心情是很难接受。他就跟他讲，他就上去就开始按嘛，对，按嘛，然后他就说，刚才当然那鸟，就是他那个态度就是我也只能这样子。那个表情也很到位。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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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就啊。对，过来当安那里啊，因为我们当然看着，哎，一些温把心中低压呀，这样他就过来，然后就开始按，然后就是刚才当安那里啊，或许他已经做过，因为我父亲送过去的时候，他可能做了很多的努力了，好，包括可能打强心针，打什么有的没有的，但我们不知道，对，然后他就是哦，刚才当安那里啊，然后我说哎，心中一条，因为我的气啊，OK， 然后当然就是赶快叫救护车，对，然后送回家。好，就传统的习俗嘛，让他回到家这样子。其实听到这一段，就是算是过去在安宁缓和医疗还没有很发达的时候，很常见的一个状况。很多家属都是的故事都差不多是这个样子，就有被 CPR 过，然后压回家或者留一口气回家。那现在我们进步了，我们更早准备。其实从诊断这个血癌的时候，也许同时缓和医疗就开始介入，跟你们聊说以后如果发烧了怎么办？心跳弱了怎么办？然后是不是要插管？都先想好，那就比较遇到问题就比较不会有这些状况。而且甚至像刚刚那一关，也许根本不用去急诊，医生到家里也可以啊。OK， 对不对？这个也是我们现在在努力的一块。居家安宁，没错。对，我自己也有在做。OK， 那居家安宁怎么进行？居家安宁其实它是跟医院的安宁。算是一个衔接，比如说你在安宁病房住院，或者是医院，你可以不要用你吗？比如说他，比如说其他人有某些病人遇到的时候，那他他会想回家，他不需要一直在医院待着，那回到家之后，身体的痛苦不会留在医院嘛？是跟着你回家，那跟着大家，跟着病人回家，那回到家之后，我们就。有医院的医师，或者是像我这种在诊所的医师，对安宁有兴趣的也可以，那就到家里去服务，那帮他们一样减轻疼痛。你说要吗啡也可以啊 ，OK， 肚子有腹水，想要把水抽出来也可以啊，都可以，我们就尽量把家里弄得舒舒服服的，把生命的最后一段旅程在家里都可以稳稳的过完。那这个收费健保有给付吗？有几副，这个也有几副，也有几副。居家安宁也有几副，也有几副，不用自费，不用自费，真的健保赞。可是我们换个角度讲，像比如说，因为你处理的都是安宁的病患，对，你会不会有那种心理压力，就是感觉你像死神？会，我常常跟病人说，阿妈，你看到我，假啦，可能开心不起来这样子，对啊。不过也不会啦，其实久了，我觉得第一个当然是。越来越知道怎么去调试，不过他多少还是一直面对死亡家属的那个紧绷、焦虑、紧张会传染给你，是，所以常常有时候会需要疏解就唱歌啊，唱歌，写歌，你就唱歌给他们听，唱歌给他们听也会，你在安宁病房会唱歌给他们听，会，但唱歌要稍微选一下，因为那是像要触景伤情的歌舞吼，最后会掐着，对啊，唱到伤心处吼，对啊，反而反效果，所以音乐还是要慎选。所以我很，所以你会对他们唱伤心的人别去慢歌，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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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包养钢琴这样子。对，不过通常选你有没有被安边打过？对啊，有被赶出去没有了？就是通常我会写一首歌，叫做《请你就这样抱着我》，然后它就是一首传达给。家属跟病人，因为有时候有些情绪是没办法用言语表达，你对家人的爱，也许三言两语讲不出来，要个我爱你那个爱卡在嘴巴讲不出来，所以我们可以透过用肢体，而且有时候光是三个字我爱你，我觉得太肤浅，对，就是我想表达的不只是这样子，对，所以我们透过肢体，互相抱一抱，我们用这首歌，那让家属跟病人抱在一起，好，那可以给对方传达一些。讲不出来的情绪。OK， 对。